所以我觉得大部分倒还好，相对清楚，因为反正就看他申请，看他怎么核了。当然有可能有争议，因为那个有人想申请，他不给他准啊，或者说我申请这么大的，你给我小小的，那个当然有可能。就是说，如果这个主跟法律，就是说他如果上法律定位是在村还是乡镇还是县上的法律定位。如果说我们被定成是只有村的那个公法人的话，那到时候我们用部落会议所决议的事情，那相对会不会受到限制？这个就是讲说不能够把它放在那个一条边式那个行政框架里的原因啊，因为你只有在外你是一个真的半独立状态的时候，你才有办法跟他去比较对等的稍微谈一谈。因为我们这样讲，台湾的地方自治法是管地方自治的最主要那条那个法律啊，它对于乡镇等级的自治事项给的很少，它主要都是放在县这一层跟直辖市。那你尤其是像都记营建，全部它一手包，所以你如果放在这个系统底下，其实我觉得根本没有好处。所以我们才要有一个另外去评估它是什么样的特殊功能，而不是村跟乡的部分。但是刚刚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可能要去定义的这个行政参与的部分，就是同意权的机制。可是现在本来的基本上就有一个，就还需要就是再另定一个先把。因为我就觉得联基法那种同意权都写得很粗，其实应该是要这样讲，就是说，第一个同意权你要什么时候行使，就像都市计划或区域计划，你现在一个开发案进来，那这个如果是部门计划，就是说我在开公路，这个什么时候我在行使同意权？其实同意权什么时候行使是很重要的事情，然后对谁行使？那都市计划哪个时候可以行使？对谁行使？可以行使几次？都是问题。我举很简单的例子，我们这个地方，这是部落的那一个传统的木栅区，那现在我要开路要拓宽，所以用到一部分。那我应该要在这个计划开始草拟之前就行使同意权，还是等你先设计到一半我再行使同意权，还是等你草案出来我再行使同意权？还是只能一次？还是可以超过一次以上？学者解释都会说是先行一次，可是就是老师你认为就是要定这个同意权的机制是要定清楚一点。很清楚了，因为你要针对很多不同的东西，要不然很出众出没有用。其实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像在德国的系统里面，我今天一个计划我要不要做，这个地方要不要做哈，不是正规通盘检讨型，他说我这边有一个新的事业计划，我这边要做，要用到这个地方的土地。他那个起始这个 initial 那个起始的动作本身，依法规的规定有不同处理方式，有的甚至要做到公投，地方公投。老师，那可以透过那个法条的21条的解释，就可以解释行政原民会的解释，就解释说他的同意权是在前还是中还是在后的。很难。像我刚才立刻还要再比下去的例子就是，那而且呢，就算我起始的动作同意了，你规划过程当中，甚至还可以要求，就是半路就必须要做半垂式设计、半垂式的公厅半路还要有参与权。那半路这个有时候是用简化方法，就是用同意权。所以你要注意到前面一个，中间也可以。那到尾巴最后是不是以这样的细节通过？我最终还要有一个最终同意权。所以最高我甚至排到3、4同意权都可以排得了。所以如果要按照这样解释的话，我还是那句话，我觉得你目前完全只靠原基法太粗。那一定程度来讲，以我目前在看，都市计划法，因为营建署的都计组其实对于修法兴趣不高，那你要去动它，其实还不如自己在自己特别法去动。可是那都市计划法不是说什么那个都是通检。通检对，因为我们如果要针对就是都市计划法的那个区划的部分，如果我们是直接去启动，就是说
要等到。因为这个是可以再讨论的，就是说部落范围内、部落空间范围内的土地是不是有自主规划权？这个就是可以也在这个特别条例里面去，或者部落公法人法里面可以处理的部分。这个当然就是要，我觉得要讨论过啦。我可以支持这个观念，我觉得是比较，因为就是有一种可以自己主动提案的可能性。像都计法里面就有这样的，就是说我都市计划区里面范围里，人民对于自己的土地有不同的想象的时候，你可以去请规划公司帮你规划好之后，自己提案。我们这叫做那个私人自提那个西部计划，是 OK 的，有这个管道在。但是我们现在的问题就是说，第一个，落在都市计划区的部落毕竟有限，其实我们绝大部分都在非都市土地，没有这个管道。所以有没有可能在一个特别法专管部落的特别法里面去生出一个这样的管道，都可讨论。而且我觉得那个对部落会更有意思一点。所以我只能这样讲，就是说像同意权那个问题，其实有时候也不一定是同意，只是说像伴随式设计这种概念，在这几年因为做社造开始变多的情况之下。那也不见得是同意权，而就是你来，我们大家一起来讨论我们未来要变怎么样。所以未必是用同意权的形式，但是我觉得同意在最前面，那尾巴就不用再同意嘛。我前面同意你做，然后你就高兴，我家的土地拿起来随便画，所以我就再也没同意权，那也很奇怪。其实我只能这样讲，就是说，所以台湾的法规目前相关的 check 最后都是做在后段，而不是做在前段。所以同意权，我觉得反而如果是我的话，以台湾的实务，我反而会注重的是后段。起码这东西草案，如果是这个样我不能接受的时候，我起码要说我可以讲我不喜欢，不同意。但是其实那个阶段的控制力相对于后阶段是有限，但是也有它的意义在。那因为你可以自始就防止一个案子自始产生，所以一开始就根本不能接受的话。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观点，就是说，这个牵制不会只是单次的，尤其是当面对这么大的权利，就是还是那个尚方宝剑那4个字，规划权是尚方宝剑。所以如果部落收得回来也蛮好，其实是的。瑞祥部落现在就目前就是遇到都市计划的部分，他们被划进去，要用都市计划把它划到温水计划区。对，那目前就是，可是因为3次开会的时候，厂商就有提到一件事情，说现在国土计划已经通过，在上个月。对啊。对，上个月通过。对。他们的几乎整片地都是特定农业区，所以它其实不能去开那个什么温水池，而且都不能做这些动作。可是花莲县政府的意思说，你们的这个规划是在先前就已经规划好，那国土计划法是已经通过。因为这个东西它是鬼扯啊，规划并没有法律效力。规划是没有法律效力的东西，那个是不要理它的。现在真正的问题应该是说，正规程序来讲，今天这个地方是特农区，本质上是属于非都市土地。非都市土地要被都市计划区，它有2种方法，一种就是新定都市计划，一种就是扩编的，叫做扩大都市计划。这2个它在跑程序必须要先送内政部。经过区委会同意，可以新定或扩大都市计划，要不然台湾现在都市计划是管制的，所以要先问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花莲县政府这个案子有没有经过区委会同意你这边新定跟扩大都市计划？如果连同意都没同意过，根本不要理他。所以这个东西应该要去追查，就是说这个案子扩大跟新定。其实扩大跟新定现在并不容易决，说实在话，这个不是花莲县政府的决定，要经过那个中央区委会。
瑞岩住哪？瑞祥，瑞祥，和平乡的。在瑞穗温泉那边。红叶村外面吗？就是全家便利店那一区。他那个和平那个叫瑞岩，瑞岩。